光疗是白癜风治疗肤色里边最重要的方法之一。那么光疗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用紫外线里边的某一个波段的这种紫外线来治疗这个白癜风，让它尽快的恢复颜色。那么这个波段呢，我们有现在临床上有很多种啊，很多种这些仪器，用的最多的两个，一个呢就是波段峰值是311纳米的，我们简称叫311，或者是大舱，或者是半舱，这些呢实际它的波峰都是311纳米。那么这个治疗是用的最多的。第二个呢就是308准分子激光的治疗。那我们怎么去选择啊？一般就是说，如果说是皮损面积很大，或者说是很多很散的话，那就选择这个311，比如说大舱的或者是半舱的这种啊，这种全舱或者半舱来治疗。如果说是就那么三块两块很少啊，或者说是别人就是长在脸上，他很着急，他希望尽快的起效果，好的更快一点，那么可以选择308，这是一个基本的一个原则。它两个的治疗效果都不错啊，不是说就是308好，311就不好。那它可能11次起作用，那它可能9次起作用，也就是这样，并不是说差别有特别的大。